大家好，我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中草药，叫紫苏子，别名苏子、红苏子、野麻子、铁苏子、香苏子、黑苏子，来源为唇形科植物紫苏的成熟果实。性味归经，归心、温、归肺经，主要用于降气化痰、止咳平喘、润肠通便。用于痰壅、气逆、咳嗽、气喘、肠燥、便秘。用量和用法，3到10克煎服，煮粥时或入丸散。使用注意啊，就是阴虚喘渴及脾虚便溏者慎用。紫苏这个植物它有什么特征呢？它是1年生直立草本，高1米左右，茎方形。紫或绿紫色，上部备有紫或白色毛，叶对生有长柄，叶片皱，卵形或卵圆形，先端突出或剪尖，基部近圆形，边缘有粗锯齿，两面紫色或仅下面紫色，两面疏生柔毛，下面有细线点，种状花序，顶生或叶生。稍偏侧，苞片卵形，花萼中型，外面下部密生柔毛，花冠两唇形，红色或淡红色，小坚果倒卵形，灰棕色，生茎分布，生长于山坡溪边，灌丛中，分布于江苏、安徽、河南等地。主要在秋季果实成熟时采收晒干生用或微炒，用时捣碎。这个紫苏看一下啊，紫苏的这个茎啊，它是四方形的，就是我们说的四棱子，它是四方形的，这边有折断的，应该是去食用了。看一下，它是四棱形的。然后它的叶片有的是上面紫下面紫，有的是上面紫下面绿，还有的是全绿的。你可以闻一下它的气味做辨识也可以的。紫苏还可以用于就是调料啊，还有一些海鲜的一些解毒啊、驱寒之类的一个使用。在农村的话，大部分地区山坡边还有溪边灌丛中啊都有的，非常多。感谢大家。